如果你有一副可调节哑铃凳，千万别撒手，因为它的作用太大了，配合哑铃就能练遍全身。将凳子调成35度，用来做上斜推胸和对卧推胸，对上胸刺激非常强烈。调成平板，做平板推胸和仰卧夹胸，就可以练到胸部厚度和宽度。将凳子调成75度，靠着做哑铃推肩，可以打造肩部整体维度。斜靠在上面做侧平举和前平举，可以防止身体接力，高效锻炼肩部中束和前束。将凳子调回35度，辅助做俯身飞鸟，单独刺激肩后束。将凳子调到45度，趴在上面做正手划船和反手划船，可以练到上背和下背，还能避免腰酸的问题。单手支撑做单臂划船，可以充分锻炼背阔肌。将凳子调到65度，斜靠在上面做弯举，可以锻炼二头整体。托臂弯举可以充分训练二头肌风。俯身支撑做臂屈伸，可以锻炼三头。调到负角度，脚勾着辅助可以做卷腹和侧腹训练，对于新手非常友好。单腿支撑还能练到整个臀腿，结实耐用，可折叠，不占空间，价格也很给力。